以上，谢谢。谢谢。那刚我们不然跳过了一个提案，是 Peter 带来的 V Taiwan。大家好，我是V Taiwan 的 Peter。然后我们这一次要做的一个提案是数位公共参与工具天天看。然后因为我们这一次的就是专案可能会需要一些外国朋友的帮助，所以我在投影片上有加上英文，但我等一下的报告会用中文进行。就是大家其实都蛮熟悉 Polis， 是一个很好用的一个，就是拿来就收集大家的意见，然后来做公民参与的一个平台。不过其实我们一直都有一个疑问，就是除了 Polis 之外，我们还有其他的工具可以用吗？然后还有其他的工具是比 Polis 更好用的吗？所以我们带着这个疑惑，我们就开始收集相关的工具跟平台。后来我们发现呢，其实有超过130种的工具是可以拿来做不同的利用的。虽然这130种的工具，它其实是散布在各个不同的环节上，包含说意见的呈现啊、视觉化，或者是结合地理资料等等的一些比较复杂的应用，但是它其实还是比我们想象中的多了非常非常的多。那我们需要有一些小帮手来帮我们调查这些工具。就是我们调查的方法呢，就是我们建立了这样子的一个表单，然后这个表单上面会列出一些项目跟指标，是大家可以就是去协助做检查的。譬如说这个像这个应用程式或这个服务它的收费是多少，然后它的服务是不是开源的，然后它的 GitHub 的程式，它的 GitHub 的连接放在哪里，那大家可不可以去帮忙找，那就是或者是它的使用的案例有哪一些？那这些东西都是大家可以用搜寻，然后复制，然后贴上的方式，然后来执行的。那至于像介绍的部分的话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它的官方网站，或者是它的实际的一些使用的案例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大家就会比较轻，就可以去撰写一些简单的介绍。那我们的目标是希望可以让国内的 NGO 或者是国内的一些公民科技专案，如果是想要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服务，然后来做公共参与的话，它是可以来检查，或者是用这个清单可以来了解说有哪些工具可以利用的。所以你看，如果我们要调查一个跟 Miro 很像的一个工具叫 Murai 的话，它可以就是你去搜寻它的 GitHub 的专页，然后就可以看到相关的介绍这样子。那些有趣的数据是像是我们找到的工具其实蛮多都是来自欧洲，像是法国是最多的，然后再来是美国，然后德国是第三个这样子。然后我们也有找到一些很有趣的工具，像是Ushahibi， 它是一个来自肯亚的一个数位工具，就是我是第一次知道说肯亚也有类似的工具跟平台存在，而且已经存在蛮长的一段时间。然后汉堡其实有一个叫 Depas 的这样子的一个数位工具存在。所以欢迎大家，如果你会 Google 的话，都欢迎加入。然后也欢迎大家就是参加每周三晚上 V Taiwan 的小松，7点到8点的时间，欢迎一起上线聊天。最后，我们在10月31号在 NPO Hub 一定会举办我们第一次的议题小聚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参加的话，都欢迎就是来找我，或者是点选上面的那个共笔连结来看相关的资讯。谢谢大家。